咱即摆要来去台南的玉井。公尺处，向左转。现在人拢食中昼食完出来了，一路拢有人咧支持。今晚要来去一个有白色教堂的所在。哦，啊，这个变数够水哦。这条啊？啊？嗯。停车场够第二停车场啊。我咧买迄个莲蓉，水果，而且火龙果。这油啊啦，我老只大粒啦。大料袂当买去啊嘞！啊，大料袂当阁买去。嘿，这白肉，大料拢人经买去啊。甜。可以结园区哟。白色教堂。因为这是苏林说打折的园区，所以爱买门票。哎呦，袂歹哦。哦，伊只有九宫格频道。哎，好吧，四啊八尔呢，一分呢。原来内底有刻意落去布置的山水。哦，啊，才种真多火龙果。种的时间都要到，所以开始在变色了。不过才一几年。哎、欸，中央迄才是花啊，吼，边啊是叶子哦。它跟九重果一样，就是会叶子会变色。看起来真多人拢西家带眷来这佚佗。爱个背起，这是白色教堂加三千院。这是荷花池，来时阵花长咧开。科技啦，科技啦，白色教堂。看来是无牧师会教堂，但是会当拍婚纱照。这就是三千院，可以在这里吃一顿啊，怀石料理吧。干味屋，行到这所在，会当食一下凉的。有，看来有那个蛋糕跟咖啡哦。搁隔壁有一个草堂，叫做诶克瓦刹吉草堂。就两个，这个两个。今后坐到来休困，喝下午茶。哦，不要紧，你去啊，行，去个，去个。好香。哇！吃完这个蛋糕，这个下午茶还可以送这个白色教堂的咖啡杯。对。然后我们还有什么？啊，就抵用入园券嘛，就是。几百块。下午茶220，抵用券100，也就是说每个人这一套120。好，安尼我要来专心饮下午茶。